地甲地，般若甲地，般若经甲地，菩提萨婆诃，吼，心经的大明咒，吼，啊，大心咒、无上咒、无顶顶咒，吼。啊，迄林光明，迄当个教授专门咧研究咒语，然后伊就讲个，爱读到甲，啊，甲地甲地，般若甲地，般若经甲地，菩提萨婆诃。哦，来，即马换一本大本的哦。啊，会上学经班啊，有孔子讲会上，啊来读《弥勒救苦真经》，佛说《弥勒救苦经》，弥勒下世不回天，听佛是乐灵山地，莲花印净可三心。欲在中原三生地，爱情四川红桃心，天真修缘挂性命，等待时自点心经，君雷震海莫低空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身在人间中华庙。修炼性道归上心，莲花弄柳水玉山，修完变化在波端，南北两极连庄树，文外古迹在中央，弄柳江下风天桥，无影山前对合作，青衣照相归家去。思念东来弥勒经，用心思念佛来求，得到金莲去超生，积德西来得永住，用时点滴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思念，三灾八难佛来亲。孝孝成佛勤礼拜，常持通明智慧心，又听邪人胡说话，就算一马也无心，拢要干下真天寿，用心持念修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烈焰下炎中。八方神风来对河，八树玲珑插碧青，参观大地诸比丘，下垂天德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心念文武各地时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领三十六万丈，五宝金冠金水晶，五座弥勒金大座，左右两仪的安宁，八方金母为众水，金莲风范天心通，下地九仪家五官，九定金罗七宝星。为尽八方为水秀，速清除恶化加冰，大有观音如露，飞光落地化为池，四海莲王来渡河，各把香滚去金空，十方天兵何佛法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道三扬弥勒尊，护弘德行加下生，修福能严归正宗，风来道下真严寿，云下风来在众生，今日恰入常思念。也是不敢来定心，
是念一遍心通台，是念两遍必超生，是念三遍心鬼下，无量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累顺罗尽，念起真言归佛名。南无天王太子阿弥陀佛，十九首。德孝经，天地上下孝当先，德德孝义断三安，孝顺灵性孝顺主。孝顺诸地必兴盛，孝是人道第一步。孝主下世敬为先，自古忠臣得孝主，温顺天神以孝廉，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感谢亲，孝道贵在心中孝。孝亲亲戚莫归远，孝父人间不惜孝，回心复孝天地还，处处不顺因不孝，山地孝灵感动天，孝德贵顺无他量，孝顺不分入穷难，福禄皆由孝自定。天上孝子名万端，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高来有孝义，孝父民众在孝难。从何讲一灵心啊？有乐好来有乐天。入地修明心学好，三种树德好在节，好在两种人清净，好在三方两大孝欢，好住风云就换好，好化风俗人品端，先前好住声地贵，诸佛好住万佛传。诸事温柔孝力在，孝灵感动地合天。孝经孝文化孝观，孝父孝母孝祖先，父母先祖愿为孝，灵孝就是好自然。为人灵化父母孝，下辈孝子孝娘还。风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贫在太和尚，日后出世就延安。亲在应孝不知孝，亲疏知孝何会难。孝在心，孝不在貌。孝贵实行不在言，孝子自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我国奉天在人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人孝不在贫和富，善父善妻亲心是孝男，兄弟和睦皆为孝。阴阳两字把孝传，孝长难处见亲寒，孝养满人亲亲难，父母相传正义孝，孝书官看亲影看，看亲孝来光阴看，亲有我孝孝有天，生前为孝方为孝。诸佛尽孝报恩言，孝顺全家孝是福，孝行温和孝利根，养哥贵入上帝孝，何阿官国孝亲难，为人若是不知孝，
不如禽兽是可怜。百姓万姓好威秀，上帝好日是平原，两佛顶仙也是佛，好将佛力超九天，大大灾好何大灾好，好义无穷好无边，诸天富古不离好，离好人伦天特天。两地十遍天格好，两地八遍万号传，千遍万遍雄雄亮，小灾变难得好天。吃茶吃茶吼，各位亲人大家好，吃茶吃茶啦，哦，真好真好啊。德之宗旨，敬天地，礼神明，爱国忠臣，遵纪守礼，孝父幼，重师尊，信朋友，和乡邻，解惑扬善，当仁五伦八德，千法五教圣人之二志，恪遵守为公常之古礼，洗心涤虑，教诫修亲，恢复君臣之自然，解惑良知良能之至善，庇佑人民，庇佑达人，万世皆为清平，化人心为良善，以世界为大同。礼佛大同篇，大道之名也。天下为公，尊贤以仁，当信受禄。故人不独亲其亲，不独子其子，孰能有所用？众有所用，又有所用。万贯何足贵一者，皆有所用。男有分，女有归，何何必弃而别也？不必壮而矜，宁何以不春而新也？不必为矜，自可磨砺而不坚。常切乱切而不作，作为何而不变，是为大道。太上清净经，若观法大德无形，修育天地大德无形，运行日月大德无名，中庸万物，我不知其名。用名万德，无德者，有情有毒，有毒有情，天清地毒，天动地静，男清女毒，男动女静，贪官流官，自生万物，清者毒之源。当下清之基，人人相清净，天地色皆归，夫人心何清？以心妙治，人心何清？以欲浅治，将灵天地欲，以心自清，清其心，以心自清，自然六欲不生。三毒消灭，所以不明者，慧心未定，欲未浅也。明浅之者，随观其心，心无其心，为观其形；形无其形，非观其物，物无其物。三者既无，为见亦空。观空亦空，空无所空，
多空即无，无无亦无，无无亦无。当人相知，即无所知。欲知灵性，欲知不生。即是真经，真相应物，真相必性，相应相生，相生相异。如是真心，常入真道，意入真道，名为即道，虽名即道，实无所得，会化众生，名为即道。心无智者，可传圣道。若闻佛，上师无经，下师无经。上德不德，下德即德，即德即者，不明德者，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唯有妄心，必有妄心，即经其行，即经其行，即着万物，即着万物，即生贪求。即生贪求，即是烦恼；烦恼妄想，由苦生心，便作毒药，流浪生死，常定苦海。正是真道，真相之道，我者自知，得我道者，常清净矣。哦，食茶食茶啊！哦，我即摆来念。嗯。哦，感恩啊！肉肉内底啊，啥啊卡咧啊？哦。啊，肉。嗯，哦，感恩哦，迄种茶叶念，放咧。你今年连路天连路都要啊？要啊！我不愿意今年都。他们啊，谢谢啊，嗯。他们哦，谢谢哦，谢谢哦，哦。诸诸地家辟邪，雷云接聚，杀扫病毒，吊鬼鬼惊天，一分点血。观色含糊，一心就兼得，一色一幻，多思来处不离，幻心幻理，应量物力为根，以理物之丢流，无人合之不得，诸方必须强弱，应客切勿留恋，地苦即已灭。我好性金雕，因识玉人精，凡所如珍馐，不能化恶，不无良田，三果六合，是阴德之门，地理赤条，回归同之恶，方不无量准理，切切切地严重。多装随愿，借求不可不行；诸孙虽无，应书不可不恶；疑心不疑强恶，告诸要有理方。莫贪一味之财，莫应贵量之酒。披肩挑薄冰。无相般疑，见中好亲离，自家温顺，克服心家，力无有者，尊上乖顺，立见消亡，兄弟兄弟，自分多润化，拥有内外，以发俗修养，令无言。外分者，此是丈夫；丈夫在，不富有；
不行人主，地主得加赛，无色重地，传色求色入，物价何良，见富贵，以生兼容者，最可计，无贫穷，以足交财者，见木心，以家在经商，上则中央。诸神在多言，言多必信。不是世力，是能力薄寡。如攀傲福，以助身心穷。乖僻助师，乖我必得。乖乖助家，家得难行。按力恶效，就必受其累。不自多行，及则可相依。天天发言，安知非人之亲属？当忍耐三思，民事相知，天地非我之不是。事平心暗想，是非无念。受因莫果，凡事当留意些。不义不义在恶，人有喜庆，不可行作执心。人有何患，不可行喜庆心。善欲人见，不是真善；恶向人知，便是大恶。见色以起淫心，不在邪路，别怀疑有暗计。多言诸孙，阿门何孙？虽养孙不给，亦有疑患，不可扎完，亦容抛无疑。主弟记录，何书记在圣言？为官心存本国，他喜欢安逸，喜欢喜庆天，贵人有处，处恶因缘，主客所书，主主是家，客人交。啊，前年好，这位主主是清朝时代的哈，像咱咧讲的主夫主哦，主主哦。哦，中古是一代迄书书的作，哦，解说的作者朱立副著，迄宋朝时代无同款。对对，哦，好好好，哦。一叠一叠哦，迄迄读三字经较长啊。咱来读三字经哦，三字经，人之初，性本善，性相近，习相远，过不教，性乃迁，教之道，贵以专，色名母，德人处。诸佛塔，转移处，道燕山，幽其方，道我主，名苦勇，用不教，夫之过，教不严，疏之德，诸佛塔，为所以，有佛塔，若何为？欲不作，不生气；人不合，不自利。为人主，奉孝时，亲疏友，十礼仪，永久灵，灵魂色，好以亲，所动之，永属水，灵永礼。第二章，以先知，修好地，处见闻，知无所，
色波门，意义性，性以变，变以千，千以万，三才者，天地人，三公者，日月星，三公者，分神意，五祖心，五福顺，佛春夏，佛秋冬，诸事时，分不强，佛南朝，佛西东，诸事空，应何中，佛水火，佛金火，诸五行，分何所，十三者，甲子贵，十二支，诸子亥，佛风德，日所结，佛色德，东中款，色德下，混乱色，五中华，在东北，佛三合，佛怀集，诸数多，对其起，佛大华，相应时，诸五合，三智如，佛树龙，佛供香，诸树林，各之良，佛人义，各地善，诸五常，佛常门，地所生，有初木，有植物，现水玉，有虫虎，有鸟兽，诸动物，灵媒妁，鸵鸟雀，列书籍，诸鸟兽，人所食，马牛羊，皆遣兮，诸鸟雀，人所食，佛天龙，佛爱哭，爱何欲，七情苦，清七红，急急急，诸我邪，日木所邪，生苦甘，急心强，诸我迷，靠所行，见焦香，急心流，诸我流，必所流。稻草结，木色金，西乌调，乃发音，发冰霜，发起音，初树心，以交下，得金道，土以心，心以助，助以孙。祖祖孙，祭连经，乃修作，人之伦，辅助因，夫妇情，天地相有，地地相，相有属，有无凭，分则平，行则相，处事宜。人所懂，当顺处，不违背，心自催，勤孝恭，知书我，我福将，礼格下，若书所，可乐也，应不苦，为书合，人强尊。意识字，刚说满，腰高满，大腰断，你托记，不可乱。若方客，菩提法，但乐转，令意远，还欢火，树甘飘，香薰果。
面具土，为学者必要错，小学中四书四书论语者，二十篇君弟子，记善言，明主者，七篇记，讲道者，说仁义，读中庸，乃公器，中不偏，勇不逆，作大侠，乃行主，自修者，治病治，处书书，好经风，如六经，四科通，四书一，列春秋，二六经，风刚九，九连三，九归总，九九一，三一雄，九天魔，九混客，九射灵，书之二，五九宫，作九礼，度六关，尊地配。大孝大，助礼地，出圣贤，礼立地，佛国风，佛那颂，何素师，东方人，苏西启蒙，春秋作，五伯变，七贤恶，三传者，有功勇，有德事，有国良，应记名，风学祖，作之尧，记其书，我主者，有顺良，文中主，一路中，经主方，学主书，可世体，地将书，地主一路，四方地，何三方，地将书，同有无，何二地，相一顺，情性善，下有富，上有通，有文武，清三皇，下官主，大天下，树德在，天下下，风发下，国和兄，玉德在，至朝王，朝武王，师徒调，不得在，最终要，要得通，同工对，天山歌，上有水，思春秋，强健国，五霸强，七强出，平心思，思坚定。观自世，多烦恼，各作因，叹一言，自好平，妄妄传，共无因，为东汉，数一年，将一言，为上我，今汉定，何三国，七两尽。宋杰杰，苗田行，飞蓝条，多金陵，不管归来，分东西，不分忧，一个谁，在治水，一破物，不在团，七通俗，各送各做，七艺书。都随乱从国起，二十环三百载，苗灭之，国内改，苗当前，
悠游，点上香，求求仙，十八款，六国魂，了以金，戒清白，远灭金，绝宋世，以多国，朝前代，九十年，复作会，爱作经，国大明，何鸿武，多金陵，在行座，前燕厅，十六世，至宗亲，观音树，叫如林，你放出。人气魂，情世作，情经灵，情树空，吉大定，有空阳，立天家，民安富，地积宽，道行干，变乱气，七灵化，妖道地，中公好。传统药，传九地，传清热，血气明星，血地地，热天发，建民国，古今史，传大主，大地乱，地行衰，树随还，福有处，诸其一。汉书二，赵韩三，卜辞四，兼正经，参通感，读书者，可识乐，通古今，欲亲睦，孝义相，亲义为，孝义书，孝义书，积功名。书行好，古圣贤上勤学，赵中林学多伦，笔记书学清勤，笔无变写得佳，笔无书写笔砚，乔天良最气高，笔不高。如勤苦，如龙吟，如映雪，打水平，握骨爪，如负心，如挂甲，心随落，犹可作，坐罗转，二十四，四观。一地落，流灰泥，雨飘香。一朵朵树，袅袅河，八十里，水在天，花在树，比翼翔。两千年，你飘香。一日时，人不睡；人生时，第七岁，人不起。一年我，人生时，你求靠，从后知。啊，不知要变钱，下得温，人应灵。你如此，请聪明；你难处，当自警。当留案，当七岁，记心道，作定如，必随有心意事。你有学，便利地，有为家，亦若是。遍修也，皆修行，各分学，各为人。含好思，通量力，人分学，分如物，有二学，动二行。
帝君阿德林，用明星天父庙，公义前如意号，因为主金光明，我告主回一经，勤有功，必无应，在自在，以免力。三如今中哦，安好，感恩啊！啊，要食饭第一只看。哦，啊，若要休困，休休一下。哦，啊，哦，咱真用心咧读经哦，啊，若有福着会用哦，你诶七世福着啊。哦，咱真用讲用心咧读经，啊，若有福着会用哦，你诶七世福着哦，七世福着，啊，还会用你诶冤亲债主哦。啊，会向家己本人，吼、哦、啊，身体会当健康啊，心情拢足平静，无烦无恼吼。啊，会当来遮参加读经，啊有功德回向，吼、哦、回向祖先老师吼啊，师长吼啊，家己完成祭祖啊，家己本人吼、哦，大家拢足欢喜安尼，上拜好，吼、哦。哦，我今年拢咧读头个经吼，写、哦、出来字拢变金字安尼，吼、哦，吼、哦、啊。这个经哦，咱只用心咧抄哦，都好个，都好个啊，进步个。哦，啊，拄到还起来行行咧。哦，你看久，目睭会生涩咧。看字细字哦，啊，看久会生涩哩。哦，拄到还休息休息咧啊。哦，八十外岁啊，九十外岁啊，讲咧读经，啊，搁咧认真咧写经，写经哦。哦，都用心咧，读起咧，咧学吼。感恩啊！哦，功德回向是方福袋。